来到爱家好医生。现在很多孩子很早就进到团体生活啊，上幼儿园，那老师也会跟家长反映说：“哎呀，你的小孩虽然是学龄前啊，可是看出来有些过动啊，有些学习的问题，要赶快找帮助哦。”爸爸妈妈就很紧张，可能到处去找什么左脑开发、右脑开发、全脑开发，然后希望能够把孩子修理。但是研究告诉我们，该修理的可能不是孩子，而是爸爸妈妈。在美国有很多这种亲职教育的机构，比如说有一个最有名叫 CPP（Child Parent Psychotherapy） 这样的一个 program， 一个计划。当爸爸妈妈进去这样的一个机构来学习怎么样跟孩子互动沟通之后，经过1年，有很多学龄前孩子的冲动行为还有学习的这个问题，60%都得到了解决。原来亲子关系才是让孩子学习当中不要受到影响的最重要的因素。这些很多的亲职的教育，通常都有4个重点，就是希望我们父母能够，第一个，多方的正向鼓励；第二个，当孩子跟我们讲话，能够全神贯注的回应；第三个是在教养的时候，尽量抓大放小，只抓那些严重的犯规行为，而放掉那些无伤大雅的一些小淘气。最后第4个就是维持规律的生活步调，大概不出这4个方向。所以，如果今天您希望您的孩子能够在学习上不要遇到困难，冲动行为能够减少，先想想我要怎么跟孩子沟通，让我们之间的关系变好，进而让孩子的焦虑感能够降低。嗨，大家好，我是君君的妈妈。那我的君君现在是2岁4个月，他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他会不时的会咳嗽。那医生是说他可能是过敏，那我也很担心，就是研发到最后变气喘。所以如果说他之后要去上幼儿园的话，那应该要怎么样去做改善？再来就是他，因为他会咳嗽，所以他的床铺很常会把前一扇的东西吐出来，然后导致他整个床都会变得很脏。就这几点，我需要就是黄医师的帮忙，还有爱家顾问团们帮我解决这样的问题，有什么样比较好的建议？这样，谢谢。爱家好医生做了很多集有关过敏的这个专题，可是好像针对气喘，尤其是不是那么严重的气喘的孩子倒还不多，因为很多爸爸妈妈对于气喘有一些不太正确的认知，认为一定要喘，那我才被真正诊断为气喘。在那之前呢，他都觉得我就是要过敏就好了，不要给我贴上气喘2个字的标签。但事实上，我们现在也大家都了解，慢性的咳嗽或者是长期有痰的咳嗽，感冒过后咳得特别久，其实这些都是一些气喘的症状。所以今天借由君君，他的年龄才2岁多，我们来看看他们的状况是什么样，也让大家认识一下气喘是什么。小君子，你好啊！小叔叔好。哇，这台 school bus 好大哦。小君君今天要讲咳嗽的事情。哦，对，你很困扰。对，因为就是会咳到吐啊。几岁开始啊？几岁开一岁都去年12月，大概1岁满他3、4个月开始，已经有6到8个月的时间了，就这个问题啦。对。然后这6到8个月，他越咳越厉害？也没有越咳越厉害，其实都是一样，就是他的频率都是可能做10分钟咳。他的时间拉太长了，会让我很担心，就是大概会咳到1个小时、2个小时不一定。有时候早上可能说10点开始咳，咳到12点，他刚好午休。可是如果他睡前，他又会有习惯睡前奶，对，所以他一喝，那么他就会把之前吃的东西全部啪啪啪吐光光。对，然后小朋友因为侧睡嘛，所以他这样一吐，整个脸啊、身体啊什么全部都是。那他又很想睡觉，你就把他抓起来擦啊、洗啊，他就会觉得很不开心。对。所以睡前容易咳，然后玩会咳吗？玩他如果尖叫的时候，有时候跑啊，一直跑，男生嘛，他就一直跑就会咳。那咳嗽都有痰的声音吗？咳嗽不一定，有时候他如果好像快感冒，像这种秋冬这样转换的时候，会有一点点痰，我就会拍。可是他因为吐，所以有时候咳嗽就好了，因为吐会把痰也顺便吐出来，也许啦，因为就是觉得一坨一坨这样。那你看的医生有跟你讲什么？
医生就直接问我啊，妈妈有没有就是过敏气喘？有没有？那我就说有，因为我小时候就是气喘儿啊，真的。我从很小的时候就是，所以在我有记忆的时候，其实我就一直跑医院。那半夜的时候突然就会喘起来，那爸妈就直接送急诊去打针。你还记得？对，这我有记忆，因为我手上都是针孔，所以我有一度时间我很排斥吃药跟打针，因为我觉得我现在观念就是，如果小孩子可以。就是不要靠吃药跟打针治疗好，那当然对他来讲是最好，因为我曾经经历过，所以我知道气喘儿是非常难照顾的。那你现在还有症状吗？现在没有。就是你会不会有就是咳嗽啊，或者是鼻塞啊？当我生完第二胎，生完第一胎的时候体质真的超好。哦，这个是什么？然后生完第二胎的时候，在第二胎怀孕的时候，我就有一点点要发作，我就有去拿气喘的药来备药。不要讲话，那我怎么跟医生叔叔说？我们就看看你睡觉的那一间好不好？好，那我们不要讲话，我们进去房间，你要不要进来？这个是我们一起睡的房间，就我，然后大的跟小的一起。OK， 小的睡婴儿床。对。那你会喂奶会把它搬过来？会，就是晚上亲喂的时候，尤其是现在冬天比较冷，对，那我亲喂我就会把它一起睡在床上。那他最近很喜欢玩棉被，对，所以我现在棉被就是地上也有，然后床上也就会很多。好，那他就会两边跑来跑去睡。那弟弟的话，我都尽量就是靠边边，可是又怕他摔下来，所以就围更多棉被。你有套防螨套吗？下面这一块也有，就是整个包起来。都有包起来。这个算是我当时怀孕有一点算乳胶垫吧。对，它有防尘螨的。然后这个里面也有。哎呦，你自己翻来翻去。你吐的时候怎么办？吐的时候就是，其实就只有换床单，因为我会赶快把它插起来吸起来。对，但真的整个还是没有办法。这也是防螨。这一个是防螨，下面它睡这个。这些没有，这个床罩现在没有，然后枕头有。这不行啦，那个也不行啊。其实玩偶我已经收一些起来了。这你应该也知道，这个一定不合格了哈。好。所以防螨套可能就是有套的就留着，对，没有套的可能就要收一收，或者是把它套起来。好，所以这个过敏的状态，就是医生都已经跟你讲他有呼吸道过敏嘛，那他有给你怎么样喂教或用药或什么？有，就是其实医生都会给像什么心流啊去控制，可是我真的不建议用药。所以你有没有用？我有用，我觉得还好。对，你吃多久的药啊？因为他非常排斥吃药，所以我要强灌他。我觉得对他来讲，他真的已经有一点惧怕。只要去医院，他就不要。最近他只要如果真的因为这种天气感冒啊，我喂药我是加在牛奶里头，然后请医生不要帮我加糖。对，可是我知道那个效果减半。好的，这个非常典型的君非常典型的过敏的咳嗽的孩子。那我们除了环境控制之外，我们也可能希望他少吃药哈。对。该怎么做让他的气管能够比较稳定呢？我们看一下爱家顾问团怎么说。好的，如果你的孩子也是一样有慢性的咳嗽的问题，当然我们都会朝2个方向去想。一部分呢，就是今天的主题过敏性的气喘。另外一部分呢，也有可能会是他呼吸道的带菌的问题反复的感染所造成。所以今天我们的专家有儿童过敏的专家，也有一位耳鼻喉科医师来帮我们解决这2个部分的困扰。当然，什么时候才会可以让我们气喘咳嗽的孩子上学呢？要注意什么呢？那在小朋友当中非常有经验的我们的职能治疗师徐玉婷老师也会跟我们一起来解决这个君的问题。今天在讨论这个话题的时候，我们的君妈妈还有君的弟弟都跟我们一起加入讨论哦。嗨，君妈妈，君你好。君，弟弟叫什么？想。好，那我们就开始进入主题喽。君今天要聊你的这个小小的毛病，就是咳嗽。这个慕容医师一定有很多的妈妈带着慢性咳嗽的小孩去找你，然后你跟他说不要再吃感冒药了，你的小孩问题不是吃化痰药就可以解决的，其实是气喘。
我说什么气喘？我小孩没有喘呢、我家小孩没那么严重。怎么跟他讲？很多妈妈，我问她说：“你心中的喘是什么感觉？”有些妈妈说：“有啊，跑完100公尺很喘很喘。”那有些妈妈说：“哦，那个呼吸要有。”所以这个声音每次只要学一次哈，我就要休息好几天，因为他这个很耗力气。所以很多妈妈认为说，我的孩子也没有跑完100公尺那么样的呼吸急促，也没有呼吸出现咻咻咻的声音。为什么医生认为我的孩子可能是气喘？那其实或许这只是一个这个名词上的误解啦。气喘在小孩子里面比较常见的表现，反而是咳嗽，对，久咳，晚上咳嗽，所以反而不见得说一定要喘。还有重点是那个有痰的声音。对，那很多妈妈说，那痰那么多，不用吃化痰的药吗？哈，我就会跟她说，来，我们先认识一下我们过敏的呼吸道。你比较认识过敏性鼻炎嘛，对不对？因为很多人有过敏性鼻炎。过敏性鼻炎有什么症状呢？鼻子痒、打喷嚏、鼻塞跟流鼻涕，对不对？同一个呼吸道，我们来对应一下：鼻子痒，气管痒；流鼻涕有痰；鼻塞就是那个呼吸阻塞的喘，气管塞住。对，打喷嚏就是咳嗽，其实是一样的东西，只是发生在气管。那你就好像觉得怪怪的，所以过敏性鼻炎的人没有4个都要凑齐。同样，气喘的病人没有一定要喘，他可以只有痰跟咳嗽，然后常常这个气管会痒。这就是跟我们今天要讨论君君的状况一样。这个时间要拖多久，你才会开始怀疑，或者是有没有其他的问题会问？必须要设法在一段时间，甚至于1个月、2个月内排除掉其他的问题。好，那排除掉其他的问题之后，我们才有可能告诉孩子说：“妈妈，其他的问题都不像了，我们觉得你的孩子应该是气喘。”第一个感冒，咳嗽、流鼻水、打喷嚏，然后白天咳，晚上也咳。对，你说那感冒会咳超过2个礼拜吗？正常情况不会。对，但是如果你的孩子去上幼稚园，白天咳，晚上也咳的，大部分都是感冒啦。如果只有晚上咳，早上起床咳嗽，大部分都是过敏。第二个，鼻涕倒流。鼻涕倒流也会让孩子反复咳嗽拖很久。第三个，胃食道逆流。腋下生，然后刺激到喉咙，让他觉得喉咙痒痒的。也会让他咳嗽持续拖很久。再来就比较少见哦。你听听看，如果孩子真的呼吸有，你别再学了，这样又要耗掉我3天的功力了。刚好你前几天喂他吃花生米，哎呦，这个叫做异物的梗塞。是。好，异物的梗塞也会造成孩子的呼吸道的这个声音出现异常。对。然后还有比较少见的，我们曾经有遇过说孩子的气管在这里，结果他的血管横向刚好去压迫住气管，所以这个当医生必须要一件一件帮你排除掉。最近有新的一个诊断的工具，在有些医院会有，就是那个还有借由吐气出来的一氧化氮的浓度来去反过来去做我们这个以前没有办法靠检查出来的这种气喘的孩子。这个将来会是主流吗？我知道现在还只是少数的医生在用，将来会是主流吗？概念是这样子哈，我们的呼吸道上面有上皮细胞，然后当我的呼吸道发炎，上皮细胞产生的一氧化氮释放出来的一氧化氮的量也会比较提高，所以我们让孩子深吸一口气，然后再吐气，吐气进去机器里面的时候，这个机器就会检测出你吐出来的这一口气里面一氧化氮的浓度。那如果你的浓度长期都维持在同一个数值，那甚至于你超过了哪一个数值，我们会说你的气管在发炎。那这个可以作为气喘的辅助诊断。很多爸爸妈妈甚至于阿公阿嬷都认为说，只要医生宣布你的孩子是气喘，你的人生就是黑白。在这里跟爸爸妈妈讲说，从现在起纠正这个观念，只要你能够明确的接受孩子是气喘，其实治疗跟保养都可以在后续让你的孩子一辈子都没有事情的。有一个
最直接的方法就是，反正你治疗有效就有效了啊，你用了气喘的药，可是气喘的药，很多人就说，哎呦，那是意思是什么？一定要吃类固醇吗？还是说有别的方式呢？会不会有副作用？就是反正想到气喘药，大家就很害怕，要不解释一下？所以我们气喘的药一定会有副作用吗？现在气喘的用药主要还是用喷剂来做控制。那喷剂的部分，当然它的成分就有这个类固醇，对，但是其实喷的类固醇基本上是比口服的类固醇，它的全身的副作用是比较少，而且相对安全性也是比较高的。对，我是非常喜欢用喷的药，因为我就像谢医师刚刚讲，我都非常了解它的副作用非常低，安全性也高，而且我很容易就分辨这个孩子到底是不是气喘，因为我用了，我待2个礼拜、3个礼拜，我再叫他回来，我就知道，哇，用了就什么事都解决了。可是，就是还是有爸爸妈妈会裹足不前，或者是有其他什么气管扩张剂。那陈医生要不跟我们解释一下，喷的当然这个安全，吸的没什么问题。那但是这些吃的药物有哪一些种类是我们气喘常用的药呢？会有什么样的副作用？大部分都会分成一种叫做急性缓解药物，一种叫做慢性控制药物，长期控制的。好，那急性缓解，各位可以想象哈，气管因为它发炎，因此收缩，所以我们希望让它气管松开来，所以我们用的急性缓解药物叫做支气管扩张剂。然后呢，慢性发炎我们需要用的长期控制药物，最有效的抗发炎药物，目前已知的就是类固醇。但是呢，大家一听到类固醇就会紧张，就会害怕，所以科学家、医生也在研究说，好像有一种成分叫做白山烯素的拮抗剂。那这个成分在控制气喘长期控制上面，好像也有一些的效果。刚刚那个乐等的那个什么白山烯素这个拮抗剂就是心流，就是很多爸爸妈妈听到的就叫做心流了哈。那这个成分目前在教科书里面是提到说，如果孩子是属于比较轻度的，没有太严重的发作的，可以拿来尝试看一看效果怎么样。口服的类固醇或者是口服的气管扩张剂等等这些急性药物，我们有没有一个时间限制呢？就是说尽量不要吃多久，吃了会不会就越吃越没效，或者是类固醇大家都知道，吃久了就水牛肩啊，或者月亮脸啊，这个拿捏大概在什么时间内是安全的？吸入的类固醇其实吸到肺部里面不会作用到全身，其实很安全。但是口服的类固醇一吃下去是全身作用。那为什么我们会使用一个全身作用的药物呢？因为你急性发作，我们希望剂量上升，效果好一点，所以我们用口服的类固醇。但是大部分的医生都会建议说，1个礼拜到2个礼拜内就结束使用。对。然后支气管扩张剂呢，我们都会建议说，如果我们的孩子很咳很喘，真的呼吸没有办法，这个顺利的呼吸，甚至有些孩子很咳很喘的时候，各位可以观察到他的这个叫胸骨上面这块肌肉，呼吸的时候会凹陷。然后还有一个这个叫肋骨下面就是肚子，呼吸的时候也会起伏。当你这么严重的时候，我们会希望说，赶快用气管扩张剂，吸了支气管扩张剂，15分钟之后，如果还是很咳很喘，再吸一次；15分钟之后，如果还是很咳很喘，再吸一次。如果你连续吸了3次还是很咳很喘，就应该要去急诊了。对。那如果你持续半个月、1个月都一直在用这个短效的支气管扩张剂，短时间内控制，其实就代表你需要长期保养啊。你应该要把药物慢慢转换成长期保养控制，而不是每次只有很咳很喘的时候才在用支气管扩张剂啊。我倒是要提到一个，就是一个已经快要没什么人在用，可是理论上应该用的东西，就是那个尖端气流计。就是以前的医生会说，来，我今天不管给你用口服的药或者给你吸的药，我要给你一个回去吹的东西。每天吹那个有点像是肺功能了，就是吹知道说我今天肺活量多少，这个发作的时候就只能吹这样赶快保养的药或急救药，我又回来了比如说今天用了药晚上吹之后，我的肺活量又增加了，我的肺功能又增加了，那就表示我稳定。然后其实长期用
你每天吹，你就知道，哎呦，最近这几天的咳嗽有问题哦，因为我的肺的这个尖端流速开始下降，那我就知道我要找医生了，再不然就是我要知道我在家的药物要开始拿出来用。可是进到临床之后，你看你们现在都为什么？有啦，为什么我们有在用哦，没有嘛，对不对啊？专业的就会在用。对，其实刚刚黄医师讲的这个真的是正确的啦。哈，每天请孩子吸饱气，含住用力吹，我们就是要他那个瞬间的速度出去看他吹多高。然后固定取一个数值，就代表说你平常有能力吹到这个数值。对。那哪一天你感冒了，然后呢觉得胸口闷闷绑绑的，你再怎么用力吹，吹出来的数字都是以前的数字比较低，你就算它80%、60%，就知道说他的状况如何，也可以拿来调整药物。是。所以其实有些孩子大概在6岁以下。有的时候做不到，因为我看国外有些3、4岁就在吹啊，这都是训练啦。有些孩子，例如说你从2岁、3岁开始拿一张卫生纸让他去吹，他只要有办法吹动的话，慢慢练习。而且现在有些设计，他会把它设计成笛子的声音。对，如果我了解这个东西，其实它也可以做一个辨别嘛，对不对？对，没有错。我今天吹啊，肺活量很够，那就表示我今天只是单纯的感冒。我一吹，哇！就这样，那我就知道我现在是气喘发作，对不对？我曾经有遇过哈，气喘发作非常非常严重的，他真的一口气那个指针完全没动，很可怕。那真的是这个可怕到，然后我们请他去外面吸了支气管扩张剂，再回来吹就可以恢复部分。对，那也更证明说你的气管真的在刚刚那一瞬间收缩起来了。那我们除了用药之外，当然最重要的就是环境控制。然后我们过敏3部曲大概是哪些疾病？我们要不要这个跟大家分享一下？第一个当然就是异位性皮肤炎，它通常在婴儿就很小的时候，可能2个月的时候就会开始出现的这个症状。那再来就是气喘，那气喘大部分一般还是在小班跟中班那个年龄才会比较容易是好发。那比较小的婴儿那时候可能就比较不像啦。那鼻子过敏可能就又稍微年纪又比较大一点，是可能这样。所以君君现在的年龄2岁多，其实是刚好是气喘发的。比较会有开始诊断的年龄，对不对？对。在之前，这个君君妈妈在2岁前有人跟你说君君气喘吗？还是？其实现在也没有人说他是气喘，他只是就是会一直咳嗽，一直咳嗽。可是问题就变成说，医生开药的时候会说他上呼吸道可能有就是一点点的声音，然后就开始点这样。然后再去观察，可是其实吃的过程中，他还是会可能说有时候是早上咳，他一天现在就变成一天可能会咳1次，所以吃的时间可能是早上咳或者是晚上咳，不一定。那之前更早之前，我记得来我们家的时候，那个时候你比较好猜出来，可能说有时候进房间就一间的不同。或者是吃东西的时候很容易把它旁边吵，可是现在是，你不知道他到底为什么他突然就咳嗽，然后你就很难抓，他就可能说早上起床他也没吃什么东西，然后就突然咳，或者是说走一走路，就突然咳，然后他突然一咳都是1个小时、2个小时跑不掉，是，呀。那就会很担心说，那如果今天他假设说吃药了，那可以马上压下来嘛？对。可是又没有急用到，因为我小时候是气喘儿，所以我有用过喷剂，我知道。可是他的症状又不是急用到说一定要用那个喷剂来。对。所以其实从君君妈妈这个经历，我们就有2个很明确的点可以讨论。第一个就是已经2岁多。2岁4个月的孩子被医生听到有 HIU， 是不是医生可以很笃定说，来，我们就面对他吧，他就是气喘，是不是？还有一个啦，家族史啦，对，家里面还有家族史，妈妈或是爸爸鼻子过敏、气管敏感，甚至到气喘，这个家族史也要列入考虑。然后再加上，其实因为他超过2岁，对，2岁以内，我们或许还会说他是反复感染造成的细支气管发炎。但是如果是2岁之后呢，气喘的可能性就真的比较大。那他的咳嗽会挑时间啦。所以其实就如同我们刚才讨论，君君现在听起来没有那么的严重，他需要的是保养的药物，对不对？他其实不是太需要这种急救的药物，但是吸的东西，其实像吸入性的类固醇这种保养药物，也许才是真正君君需要的。
急救的药物哈，我还是会建议说，哪一次在孩子甚至完全都没有事的时候，你可以跟医生好好的讨论看看，需不需要备一罐啊？支气管扩张剂带在身边，忽然之间你去爬山，或者说去国外，忽然间传起来。对。但是呢，你需要现在做的是长期保养的药物，对，看看是不是吃的白三烯素抑制剂，或者说是吸入性的微量类固醇。还有环境要开始做，就是家有过敏儿的谢医师也是在做环境控制嘛，对不对？是因为像我要特别讲一个例子，真的是。我们家老大也有气喘嘛，那当然也都有用那个喷的类固醇在做控制。那我一直也觉得，蛮骄傲，我应该控制的还不错。就他前几天就在玩的时候，又有一点跟我在闹脾气，就是他就躲在那个就是棉被，就是家里那些以家隐秘的地方，我们很平常打扫不够的地方，就躲在下面，没有很久，就5分钟，就短短的5分钟，对，开始眼睛痒，鼻子流鼻水，然后真的就HU起来，尘螨是一个非常恐怖的诱发因子，所以居家环境的控制是真的还蛮重要的。是，对。所以像我就未雨绸缪了，因为我自己嘛，所以我家所有只要是能够拿起来掸的，这不能丢洗衣机的，我通通用防螨套套起来。然后，人不在的时候，除湿啊，我们家除湿机都超大台的，就是一次我就把它除到很干这样。那人在的时候就赶快把它湿度拉高。清净机我家也是2台那种联动的，重点就是要做啦，就是要做啦，就不能只是听你不错啊，然后防螨套死都不套，就是怪怪的哈。还有那个什么抽烟的啊，这个要该戒的戒一戒。我想可以回去看。以前有关空气过敏，君君妈妈做了哪些啊？其实我们刚刚讲了一大堆，你做的第一件事很棒，是皮沙发，我看到了，对，其实还是会有一些玩偶。有洗吗？有洗吗？玩偶定期洗一洗。会晒太阳，就是照那个黑布袋去晒太阳。那个是拿来杀那个疥虫的啦，杀尘螨是没有用的。好，没关系啦，你已经很努力了。还有没有？床铺会有那个包那个防尘螨呀，很棒。还特别买一台吸尘器，就是专门在吸尘很棒，对。可是我觉得我看他的状况，就是还是都这样子，就是咳，所以我就会很担心。有时候是运动啊，我对于运动我觉得蛮奇怪，有没有那种就是真的是因为运动，然后突然他就咳嗽这样？运动咳的这种气喘，跟这个我们这种睡觉早晚会咳的是可以同时发生的吗？有些孩子本身有气喘，然后呢，他运动之后反而会特别咳、特别喘。有些是平常没有气喘，但是反而运动的时候也有，所以同时发生是有可能的。如果你的孩子特别容易在运动过后咳，其实更回归到本来的态度，就是他就更可能是气喘这件事情。居家的控制基本上是很重要的，你一定要先从根本做好了，把它的源头截断了，这样才可以减少它过敏的发作。可是不要忘了，你住在台北，你住在台湾，那空气污染，这不是你自己家里打扫好就可以解决的事情。还第二个就是你住在这个潮湿的亚热带，现在这种潮湿的地方，有些角落是你小孩平常不去的，那个地方其实可能已经发霉了，霉菌你不晓得它那个孢子会一直飘，所以在一些没有办法控制的小小的最后的那1里路，最后呢还没有办法完完全全控制的环境的因子下，其实君君现在吸药就 OK 了，他的整个呼吸道冷静了，其实就可以停药，停药之后就可以撑很久，因为你的黏膜已经稳，除非你环境很烂，那你停药当然很快就回来，但如果你环境有控制好，你停药之后，其实它的免疫系统是可以冷静很长一段时间，对吧？那个陈医师，气喘它是有分等级的，我们治疗了你3个月，觉得你状况不错，可以往下降一个阶梯，然后再治疗了你3个月，觉得你状况不错，可以再往下降一个阶梯。对，当你降到最低的阶梯的时候，你是可以不需要用药的。对，但是你需要随身携带一个支气管扩张剂。有的时候我不知道怎么样安慰爸爸妈妈，我会告诉他说，我的病人里面，只要你小时候愿意好好控制，国小5年级以后，
好像都没有什么状况了。对。但是有些爸爸妈妈他听到这句话，他更难过。他说到国小5年级还要好久。你要反过来想，你的孩子因为有气喘，所以你提早开始对他的健康很在意，你提早让他的生活当中没有这些让你不健康的霉菌，你提早让你的孩子早睡，睡眠要足，提早让孩子去晒太阳，因为维他命 D， 你提早让孩子培养运动的习惯，因为你知道运动对他的气管好。所以把气喘当作是一个化妆的祝福，它让你提早的去让孩子过一个健康的生活，然后就像刚刚陈医师讲，2/3到了6岁以后症状就缓解了，再没有剩下的还有一部分在5年级之后就缓解了。那方向是对的，你有一天就会到那儿啊，你就一直不愿意承认我的孩子有气喘，然后真正的学问只有一套，每个医生认识的就是这一套。那大家一定要把握这样的一个方向去做啊，做了就不会怕，做了你就知道有一天我就会走到终点，这个终点就是2/3 6岁就改善，然后剩下的也许5年级，对不对？好了，我们先别讲那么久了。现在孩子君也是接近上幼儿园的年纪，其实妈妈也有点担心说，那如果今天我真的有气喘体质，我几岁送他去上幼儿园比较适合呢？我们来问一下君妈妈。所以你什么时候打算让他上学？什么时候？因为我现在是请孕假，对，所以我是请到明年3月。那3月他几岁了？2岁半。我觉得2岁半的小孩去幼稚园啊，他如果身体免疫力还没有发展到那么的成熟的话，基本上去就是中标，会问题一堆。所以其实这也蛮困扰我，就是我到底要不要让他去那么早就去上幼儿园？那我最近就是尝试会先带他去一些上课程，对，像是跳舞啊，或者是画画。他有时候他咳嗽，一早就起床就吃完东西就咳嗽，那他其实他是过敏，他不是感冒，所以基本上不会传染给别人嘛。那你带去，人家家长就会，哎呀，你这小孩怎么在咳嗽？我也会很不好意思，然后我就跟老师说，不好意思，他是过敏这样。他到底是要2岁半去上幼儿园，还是我真的需要再去拜托我老板跟我说，跟他说，对，再多给我一点时间，可不可以？等到他3岁的时候再去，至少比较成熟，可以去读小班这样。那他感冒之后会咳得比人家久吗？就你现在的经验？2个礼拜前，对，我们刚好3个都中标，对，所以小的先在保姆家不小心受风寒感冒了，对，然后因为我喂奶，所以起来我免疫力也会变比较差，我也会感冒了。那最后他第2个礼拜之后就换他中标，那他大概反反复复这样子去看了医生，然后到他真的 OK 了，医生说要备着整整2个礼拜。可是我觉得他有比其他小孩的体质好，因为我从之前我怀孕我就开始顾他，有吃益生菌那些，对，那就从他开始吃副食品，一直吃到现在，我就觉得他的反应期会比别人好一点。对，所以你的意思是说，其实在你照顾下，他其实感冒几率其实不高。对，但是你很怕说，到了幼儿园之后，这个病毒又一直来。对，那时候你就没办法保护他了。对，然后他如果这个过敏咳又跟感冒混在一起，就问题会很大。那因为他的过敏咳嗽，我小时候我妈妈就跟我说，我小时候就从像他这样这样不时的这样咳，因为咳的这样子咳，虽然没有痰，可是你会觉得好像有点用力，就呼这样。我其实不时的就会去听他有没有这个声音。那他如果常常一直反应这样，他的气管就会变很敏感，敏感到最后他就很容易变气喘儿。就是你小时候的状态，就像我这样。那你小时候有因为这样，所以就不能运体育课啊，或者是上课常请假吗？上课常请假是还好，因为我都是半夜发作，所以半夜发作妈妈很辛苦，因为我们家做花店，爸妈其实以前就是9点多可能下班，然后半夜带我去挂急诊，我突然气喘2、3点，通常气喘都在那个时间或凌晨，带我去打针，然后回来那因为是支气管扩张嘛，所以当然就好了。对，那早上你顶多请半天，你就可以去学校上课。对，体育课呢？体育课还是可以跑步，可是爸妈都会建议你多去游泳啊，医生也会说去游泳。你有去游？小时候有去游泳，会比较好一点。那后来我这个真正被医生，我也是去马街看的，那被医生判定说 OK， 你毕业了是高中毕业的时候，蛮久的。好，所以我们今天也借由君这个过敏科，那
什么时候这些过敏的孩子能够去上学呢？要晚1年，还是说只要控制好，其实按照原来小班的计划啊，就可以去上学呢？我们看一下爱家顾问团怎么说。徐老师，你有碰过那个过敏气喘的孩子在你们那边就是团体生活的？有啊，你会以身为一个老师的角度，你会怕吗？我觉得刚才我们提到很多，其实有时候家长是用药习惯可能有一些不好，然后或者说他真的是很不愿意去面对孩子真实的问题，所以变成他的过敏可能真的是一直合并感冒，所以变成一直反复。那基本上我觉得这样的孩子，基本上他本身其实他会很累，然后当然接下来就会影响到他的学习、他的专注、他的鼻子一直痒、他的喉咙一直觉得很想咳。那我觉得真的我们看过有那样子的孩子，真的他蛮辛苦的。照顾的问题排除了，有没有就是还是说希望几岁以上再去上幼儿园的？比如说，假如慕容医师，你要建议你的病人的小孩，如果你担心孩子反复受到这些感染，因为年龄小，真的免疫系统还没有成熟，比较容易反复影响，你可以晚一点去。好，例如说你本来小班就应该要去，你就中班再去。那如果说我再晚一点点，大班再去可以吗？有些人没有上幼稚园，直接上国小。对。但是，请各位想象一下哈，你如果晚一点去上幼稚园，如果再跟他假设中是早一点去上幼稚园比较起来，他的感冒的次数真的会减少。但是在你的心中，你应该还是跟他没有上幼稚园来比，他还是增加的。对，所以他只是没有增加到那么多，它还是会增加。所以我的建议啦，如果爸爸妈妈自己能够照顾孩子，家里面有这样子的资源，那我会建议你可能中班以后再去，或者大班以后再去。那可是还要跟很多条件做配合。对，我小时候就是试毒啊，读1周，然后就气喘发作，然后就住院，然后再读第2次就气喘发作，我妈说别跟他啦，所以刚刚说没有上幼儿园的就是我，我直接从小学1年级幼稚园，对，所以你也可以看出我人际有点不太好，就是有点害羞吗？好，看不出来，好 ，OK， 其实不用讲试毒我的门诊里面很多小朋友他来看病说发烧，他就告诉我说他今天第1天上幼稚园。对啊，其实我觉得应该不是你今天的问题，可是爸爸就觉得我今天第1天上幼稚园，晚上回来就发烧了，那爸爸就对这间幼稚园就开始打回票了。是，幼儿园有很多的做法，就是希望这个感冒不要互相传来传去的。对，你听过哪些做法的？那我们再来看看有没有效。有一些幼儿园，像我听到我儿子他们幼儿园，他们老师会自己去购买一些，就是像环境消毒的，就是他们就会固定每间教室跟寝室，他们都会固定每个时间，可能做一些环境的保养啊、消毒之类的。那如果真的有感冒，基本上。我知道的那间幼儿园，他们会尽量的鼓励孩子们把口罩戴起来。如果真的感冒，那我们在家休息，真的不要强迫孩子来上学。所以会退货，通常都是发烧嘛。发烧一定会被退货，但是咳嗽这种上呼吸道的这种东西，我觉得学校老师的认知真的会很多不一样。对，所以就会变成影响到家长，就会觉得，老师最近班上有没有咳嗽？对，如果有哦，那个，对，就会有一些声音。所以我觉得老师其实也蛮难做。这句话也是白问的啦。老师这边班上有没有咳嗽？当然有啊，从第1天到最后一天都有啊。对，怎么可能会没有呢？是。对，所以这个实在是防不胜防。是啊。但是刚刚讲到一个，就是如果有很多种消毒方法，有些是他小朋友回家了，他们就会特地针一针啊、紫外线啊，干嘛消毒。有一些是小孩还在的时候，他们就会有那种这种喷雾式的这种消毒的。那也有一些就是平常不做的，只有肠病毒爆发的时候才开始做的，才开始擦桌椅。哪一种是比较合理的？真的感冒，然后你用了之后比例到底减少到多少，其实很难说。如果你是使用的是漂白水、消毒水，我还是建议如果含氯的成分。尽量还是戴个口罩，而且小孩子不要在密闭的空间里面。是。那如果你说用酒精消毒的话，有些例如说肠病毒，酒精是没有办法杀死。对，所以适可而止了哈。所以刚刚讲，感冒的人戴口罩，多洗手。或者是跟妈妈劝导说，如果家里有照顾人手，其实感冒不一定要来上幼儿园，我想是对的。对。
过敏气管的人，他感冒跟过敏其实常常会这个一个前一个后了。所以你可能先感冒，然后尾巴拖就把过敏气喘发作，好，那你就尾大不掉，跟人家都好了，你还没好这样子。那也有反过来，就是说你今天如果太小得到一些病毒，那么你将来气喘的几率也会增加啊，因为那个病毒会把你的这个免疫系统搞得有点乱七八糟，那你过敏所以这两个过敏跟病毒其实这还真的有的时候就是连在一起的哈，就不容易判断说谁就一定就单纯是感冒或单纯过敏，有时候就会连在一起这样子。所以我想以君君妈妈而言，就还是按照你原本的计划啊，你本来是计划什么时候送她去？今年就是他满3岁的时候，就小班嘛，哈。没有，他是幼幼班，幼幼班，比小班更小。所以那间是可以试读的吗？可以试读。好。然后它的环境也有紫外线，就是紫光在周遭消毒这样。然后老师是有写的，是等于是24小时都有在做消毒的动作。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像。因为我觉得过敏儿可能因为我们真的是在台湾，所以这个没有办法避免。可是我们要怎么样让他提升他自己本身的免疫力？对，就是非常好的一个话题哦。第一件事情要让他的免疫系统提升，就是刚才讲的，要用保养的药先把你的过敏先降下来。如果一直这个气喘一直没有控制到很好。它痰常常分泌嘛，你要知道我们的呼吸道有很多细菌，它可以再把你的这个分泌物盖一个窝就躲起来，所以你的分泌物越多，你的感冒几率就越高，这是合理的。然后，所以第一样药物是我们刚刚已经讲了，提升抵抗力最重要的就是把你的过敏先控制好。第二，那才是我们来把我们身体的其他的整个免疫力提升。所以刚刚妈妈问了，这个免疫力提升有哪些可以提醒的？我们先一个一个问好了，哪一个运动对？真的有某个运动会对他的抵抗力特别好吗？孩子本身气管不稳定，甚至有气喘的孩子，我们都希望那个运动是尽量不要有竞争性质。好，例如说你带着他去骑脚踏车，操场骑个2圈这样 OK， 但是你说站在起跑线上，大家一起冲，谁第1名谁就赢，这种我们就比较不建议。初期的时候我们会这样建议啦。那孩子大一点点，可能5岁6岁，如果在安全的环境下面给他去学游泳，因为我想游泳其实还不错。这个2岁多没有办法游吧？可能5岁6岁就 OK 了啦，可能中班大班以上就很多孩子可以练习的还不错了。对，好，然后我们其实气喘孩子的运动目标是要控制到他可以跟正常人一样运动。而不是告诉他说你不能上体育课。对。很多小学老师、幼稚园老师，他只要体育课的时候就说某某某，你来坐在旁边，你有气喘，你不能上体育课。其实这样子的想法是错误的。那你去体育课的时候，你需要做的可能只有多做一件事情，就是暖身运动做得比别人更久一点点。人家在旁边拉筋，可能2分钟、3分钟，你可能稍微暖身运动做得久一点点，但是运动可以跟正常人一样运动是没有关系的。游泳，很多人都会问我说，媒体上写这个氯的味道会让他的气喘发作，所以以前人说游泳是气喘最好的，因为吸到的气是比较湿润的，比较不会让那个气管干燥。现在又跟我说，虽然吸进去是湿润的空气，可是里面含有氯，所以刺激完刺激。所以到底游泳对气喘是好还是不好？假设他在游泳水里面有放入氯气，其实它都是在密闭空间里面。有些游泳池其实它上面是没有罩的，然后它是比较开阔空间的，这样子就可以减低这个氯气对大家的顾虑。我们的目标是让他能够跟一般孩子一样的运动，所以刚刚君君妈妈说他喜欢跑跑跳跳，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啊，就希望他能够跑跑跳跳，跟其他孩子一样。那万一真的运动上遇到困难，比如跑跑跳跳就开始咳，那这时候就一样，我们回到第一点，表示你的过敏需要医生帮你调药，调到它可以跑跑跳跳正常没事，那它才能够有一个正向循环不然因为跑跑跳跳会咳就不运动，然后就坐在旁边体育课不能上，那反正他抵抗力越来越差，然后就恶性循环，这个其实思维是完全不正确的
好，那有没有吃什么东西特别能够提升抵抗力的呢？就是均衡的饮食啦，那不需要刻意去买一些瓶瓶罐罐，然后需要花大钱，然后吃了之后又不见得知道有没有效果的营养品。是维他命 D 这几年，我开始比较常讲，是因为我就会问嘛，有没有晒太阳？没有，有，我每个礼拜天都会带他去晒一个小时。一个礼拜就这一天吗？那中间都会干嘛呢？就很难。就是我发现有很多爸爸妈妈知道晒太阳很重要，可是他下班以后太阳都下山了，然后就晒不到。然后如果他送去的学校没有这个概念，所以老师很重要，对不对？其实我前一阵子还做一个研究，跟流感相关的，我去调查这些流感住院的小朋友，就后来发现，每周如果晒不到7小时的小孩，他的流感住院的几率就会大幅增加。努力晒吧，不行，我们就说那你就吃吧。不便宜，所以你要省钱就要去晒，不然你就花钱买维他命 D 吃哈。是有帮忙的啦，因为维他命 D 如果你浓度拉高，你的整个感冒的几率就会降低，感染几率也会降低。另外一个研究有关可以让你黏膜抵抗力这个气喘或者是过敏性鼻炎比较好的，就是天然的蔬菜水果。很多对，蔬菜水果里面有很多的抗氧化物，当然这是我们猜测的，但是实证的结果告诉我们它有帮助。所以我想这个是可以给那个君君妈妈的一个建议啦。这样子去晒太阳，可能假设一天晒个1个小时，那他需不需要涂防晒？那再来就是他会不会有可能跟我一样，就是会长癣疹？这个像这种酷夏天，台湾的夏天是很毒的，太阳很毒的，所以还是10点到大概3点这段时间，如果你今天要例行开始每天给孩子晒太阳这个活动的话，尽量10点前或者是3、4点以后，好，那一天大概其实如果以夏天的台湾半小时短袖短裤很够了，那冬天就可能就不能只是这样了，冬天你可能就刚好就挑中午的时候去也不为过，因为你穿长袖长裤，你能晒到的面积很少，所以冬天你曝晒的时间就要长，那你的这个时间上的限制就比较不需要担心。好，那如果回到夏天，那我今天要出去玩，我势必就是会在刚刚讲的10点到3、4点会晒比较长的时间，那要不要擦防晒乳液？就要，那就要。那什么时候擦呢？去晒前15分钟先擦，让防晒乳液先吸收到皮肤，然后再去晒。而且不只是要，还要补擦。如果今天你这个上面写防水时间40分钟或80分钟，那你就记得80分钟要再补，不然的话后面就会晒伤。对，妈妈的那个晒了会痒的问题，其实跟2个东西有关。第一个有可能跟你用的保养品有关。就你知道光毒性嘛，就是那个紫外线会把它的你的这个有一些东西会变质，然后会造成你的皮肤的瘙痒。第二个可能就是的确是跟你的体质有关，因为紫外线会让你皮肤的表面的一些蛋白质会变性。那它还没有变性之前，你的皮肤说，这个是我的产品，皮肤上我的自己的细胞、自己的蛋白质没问题。结果紫外线一晒，他说这是什么？这没看过，你开始过敏。所以很多人晒太阳会过敏，是因为它的紫外线曝晒之后，它的表皮的一些蛋白质变性了，变成他身体不认得它。那这个当然可以解决根，也可以解决底啦。解决根就表示你的免疫系统其实有点最近不太稳定，看你是有过敏体质，然后干嘛也不能只顾小孩说你要早睡要运动，你自己都不运动不早睡，然后每天吃垃圾食物，那当然就事情就没办法解决了哈。所以我想这几个方向是在晒太阳上面就要注意一点。我比较好奇，还有一个就是跟刚刚之前讲气喘，就是有没有可能说他一整天都没有咳嗽，然后晚上睡觉咯突然咳这样？因为我们家的咳嗽咳一咳，睡着就不咳，就是咳嗽，然后后来睡觉中他如果咳的话，他就会吐。那有没有可能他一整天都咳，然后半夜突然咳，可是你也觉得好像不是咳到还是怎么样的那种感觉？那这样被判定为是气喘吗？还是说口水流？对，白天都不咳，只有睡到半夜的时候咳到吐。如果只是一天，那或许只是真的你讲偶尔口水呛到，这个我想无所谓，度过就算了。
但是如果你会觉得说1个礼拜、2个礼拜内每天都是发生一样的事情，白天都没事，晚上都是那个时间咳，那其实几个条件要考虑一下：白天在客厅、在学校，晚上在卧室。所以客厅、学校跟卧室差在哪里？会不会是那些过敏源造成孩子的咳嗽？对。那第二个是白天通常气温都稍微高一点点，晚上气温都比较下降一点。有的时候卧室里面感觉也比较凉一点，所以温度的变化也可能造成他在那个时间比较容易咳。身体里面的一些内分泌因素也可能在半夜的某个时段特别的有影响。所以这3件事情会让你的孩子在那个时段特别明显的咳嗽。所以如果反复的都是有这个状况，其实那诊断还是跟我们一开始做的一样，就是要好好面对还有这个气喘过敏的问题啦。有时候过敏医生就像侦探一样抽丝剥茧，所以艾嘉豪医生有时候去人家家，你会发现其实他的医生已经跟他讲了很多该做的事情，他就是一些小小的漏洞，就你不是在诊间问得出来的。可是我们到他家一看，这是什么？这个一个什么这叫什么蓝骨头这个就是蓝骨头啊。我说医生没有跟你说不能有玩绒毛娃娃吗？这不是绒毛娃娃，这是靠枕啊。我一闻我就，你就心发作了，对，我就快发作。所以有的时候就是这个家长在整理环境的时候有一些盲点，所以我可以到他家可能才真正能够发现。好了，所以你以后小孩发作，我们去你家看看，不会，你自己就很厉害了。好，我们今天也很谢谢君君妈妈，然后给我们带来很多的好的问题，很重要的问题。君君的这个咳嗽，应该可以借我们今天气喘的控制照护，很快的应该就可以得到改善。那我们目标放在6岁，还有5年级，好不好？那如果你们家有0到18岁的孩子有身心灵上的问题，想要我们爱家顾问团到你家家访，也可以跟我们制作单位联络。那我们今天节目到这边，谢谢大家，再见喽，拜拜。谢谢，拜。老王卖瓜，自卖自夸。其实君君妈妈可以就是把我那一本从现在开始带孩子远离过敏那本书里面有关气喘的部分，好好的看一下。里面就是一个表格，就是刚才医生所说该做的事情，一个一个打勾，认真把它做好。其实就这样就很够了，你的孩子就会慢慢的得到控制，慢慢得到改善，而且他以后也应该不会长期的有一些气喘的困扰。不要太相信只有做一件事情或吃一个东西就可以解决过敏气喘问题，那个绝对不可能是你要的答案。